嘿，各位车友大家好，我是宇宙车友要的便宜的4驱越野房车，今儿它来了啊！一下来2台啊，一个单排，一个双排。我们是先看单排还是看双排？啊，我们前面什么我们看什么吧啊。2个底盘都是采用了大通的 T70啊，4驱越野底盘改装而来啊，2.0T 的柴油发动机，6AT 的手自一体变速箱啊，标配 ABS、EBD 双安全气囊，定速巡航。高速4驱，高速2驱啊，低速4驱。这是第一排座，这是2排座，这就是双排皮卡，全新下线啊，全新的这个保护膜都还没撕哈。整个车身采用了全金属冲压的车身结构，给这款车带来更加坚硬的外壳啊，也就是说撞了擦了直接去服务站、去修理厂钣金抛光即可。它是一个4柱的平身顶的一个房车啊。这个车的好处呢，就是有一个超级大床啊，鳌头大床，2.2米，接近2.2米的一个，长度啊，就是从那儿到这儿接近2.2米，宽度呢是2米啊，就是横着睡、竖着睡都可以，睡3个人也可以哈。来，我们把灯光打开啊，灯光打开了，是不是感觉氛围感嗖嗖的就来了？后边呢是一个会客区域啊，也就是生活区域。它是一个升降桌的设计，升降桌降下去之后可以铺成一个长度1.9米，宽度1.2米的一个小型的双人床啊，睡1到2个人也是可以的。所以说这款车它是一个5座5卧的车型，虽然小，但是呢依旧标配独立卫生间，满足2022年房车新法规的要求啊，有马桶，有花洒啊，我们有花洒的就是这个抽拉的淋浴花洒啊。然后呢，这个位置呢是12伏的变频空调，800瓦的电磁炉。这个呢是咱们升降器的开关，按住它，这个篷布就往下降啊，按下它就下，按上就上啊，非常的简单。为什么车友说你们用一个这么强，这个工业设计感这么强的这个按钮？我说这个能砸核桃哟。轻松的砸核桃哈，啊，这个就是双排座啊，双排座我们原官方是34.8啊，只降5个啊，只降5个，只有1台，我们双11的推出来的一个特价的。然后呢，电磁炉、冰箱电磁炉、空调、冰箱，像这边柴油暖风机、柴油热水器啊。然后呢，800安的10度电哈，800安啊，现在76%的电，还有604安时。这边是一个2000瓦的冲力变一体机，所以说还有一个110升的净水，40升的污水，20升马桶自带的黑水。所以说大房车上有的配置它都有，而且它是一个4驱越野底盘，你开着它去钓鱼不香吗？开着它去翻山越岭它不香吗？是不是？不到30就能开走了哈，不到30。好，我们把灯光关了。然后呢，尾部呢还有一个双开门啊，有纹纱，单独控制啊，单独控制。然后呢，这边还有一个门啊，这是呢经典的大通 T70的双排越野。那么这个呢就是大通的 T70的单排越野房车啊，单排越野房车啊。这个车呢，也给大家说了很多次。这个呢是全铁的车身，这个呢是全铝的车身。全铝的话，好处呢就是轻量化的设计，给这款车带来更加低的油耗。它采用的和我们500单排同款模具、同款的设计、同款的布局、同款的这个车身结构、同款的遮阳棚、逆变器、电池、冰箱。所有的电气设备都是一样的，除了底盘不一样啊。就是说，我们500的4座、5座、6座可以同步到咱们大通 T70的双排，这是一个但是能把价格压低，至少是3到4个 W 啊，3到4个，因为它底盘便宜3到4个 W 啊。现在是一个降顶后的一个内部高度哈，降顶后的话，这个高度呢达到了1.4米哈，大家不用担心碰头。我们坐在这儿的话也是非常舒服的。跟一般的 SUV、MPV 商务车一样的一个内部高度，就是一个降顶后的高度，升起来内部高度达到了2米啊，2米，一般的个头都是可以在车里面直立的行走。这是一个带固定重床的版本，当然我们还有这个额头床长2米，宽度1.4米啊，能实现轻松的前后贯通。好，这个就是
驾驶室这块的空间表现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是高圆形的柴油朗姆机、高圆形的柴油热水器、高圆形的柴油灶、118升的双开门的冰箱，净水箱的水温、热水箱的水温啊，方口的洗菜盆和一个梳妆镜啊，做个认证，我是余舟，是不是又变帅了呀？哈哈。还有车型虽然小巧，这个车真正的有这个独立的卫生间，配备这个赛德福的可旋转的马桶，就是说，行车的时候也是可以上厕所的，可以上厕所。目前这款车也是标配400安的磷酸铁锂，最高可以升级到800安时的磷酸铁锂的10度电，200瓦的太阳能板，最高可以升级到500瓦，这也是一个特价秒杀的车型啊。车的原价是37.8，现在一口价35一口价只有一台后面呢就是恢复原价35的29.8这2台。好了，关于这2款车，大家还有什么想了解的，欢迎在视频的下方留言区留言，我们一起互动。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大家下期再聊吧，拜拜。